开学日那天，国家按成绩发放零售，成绩最好的班长毫不犹豫地选择了 SSS 级的九尾银狐，而倒数第一的我只分配到了一只 F 级的棕熊。可不久后，极寒末世降临，和棕熊签订契约的我获得了他的御寒天赋，而班长挑选的九尾狐还没长大，末日第一天就被冻死了。他极度的发狂，带着其他同学偷袭我棕熊，并在我的面前煮熊肉火锅，大快朵颐。我当场悲愤交加，吐血而死。再次醒来，我发现自己回到了零售分配那天。作为全班倒数第一的学渣，我只能最后一个挑选，剩下的果然还是那只棕熊。我刚要抱起它，班长突然大喊一声等等，只见他抱着只白狐幼崽跑过来，二话不说把白狐塞给我，自己抱走了箱子里孤零零的棕熊。白狐归你，我要棕熊。全班同学都惊呆了，连班主任也皱起了眉头。要知道，这只白狐是这批零售里血脉最纯正的，远古血脉浓度达到 80%， 比那只血脉浓度仅 20%， 而且物种低贱的棕熊强太多了。如烟啊，选择零售可不是闹着玩的，这关系到你未来的发展。老师，江婉柔同学比我更需要这只白狐，我成绩好，配什么零售都能快速成长。但江婉柔同学天赋有限，要是再配只血脉这么差的棕熊，她这辈子就完了。这番话赢得全班掌声，班主任也赞许的点头。很好，修炼最重要的是道心，你有如此善良的心，就算零售差些，将来也必成大器。然后瞪了我一眼，还傻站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谢谢如烟！我眨眨眼睛，把白狐往前一递。不用换了，我挺喜欢那只棕熊的。柳如烟明显慌了，把棕熊抱得更紧，那委屈的样子，活像我在欺负她，转而说道：江婉柔，别试探我了，我是真心想和你换。我不吃这套，摇头表示不需要。还没开口，右手突然被咬了一口，低头一看，是小白狐咬的，鲜血从伤口渗出。小白狐伸出舌头，轻轻地舔着伤口。就这么一会功夫，我竟被白狐强行签订了契约，还是同生共死的血脉契约。同学们看着我，发出一片嘘声。原本以为江婉柔是不识好歹才拒绝白狐，没想到是在演戏，嘴上说不要白狐，暗地里却急着契约，生怕班长反悔，真是又当又立。契约完成后，小白狐昏昏沉沉的睡着了。听着周围的议论，我脸涨得通红。他们不知道，我是真看不上这只废物白狐。被强行契约后，只能忍着白眼回到座位。只有我知道，这只看似抢手的白狐，半个月后就会变成没用的累赘。不对，不止我知道，柳如烟也知道。当她放弃白狐，选择和我争夺棕熊的时候，我就意识到，她和我都是重生归来的人。上一世的柳如烟选择了白狐，而我被迫与无人问津的棕熊缔结契约。谁曾想，短短半月后，恐怖的极寒末日突然降临，整个世界被零下50度的严寒笼罩，地球仿佛变成了巨大的冰柜。血统纯正的白狐相比杂血灵兽，需要更漫长的成长期。当极寒末日来临时，白狐还是个只会喝奶的小废物，第一天就被冻死了。而棕熊在我的精心照料下，已经步入少年期，觉醒了天赋共享能力，在零下50度的极端低温中，与我共享了御寒天赋。我成了末日里最不怕冷的人。跟着学校的异能者小队外出搜寻物资时，柳如烟多次试图引诱棕熊解除与我的契约，想让它成为自己的灵兽，但都被棕熊拒绝。屡次碰壁的柳如烟恼羞成怒，到处散布谣言，说吃了棕熊肉就能获得抗寒能力。在一次搜寻物资途中，柳如烟联合他人杀害了我和棕熊。在那个吃人求生的末日，我们成了他们的口粮。我忧心忡忡地看着柳如烟手中的棕熊。上一世，我和棕熊情同手足，是彼此最信任的伙伴。没想到这一世被柳如烟抢先夺走，失去御寒天赋我无所谓，就是担心棕熊跟着他会不会挨饿受冻。我正出神地望着棕熊，突然发现他也在偷偷打量我。四目相对的瞬间，玩具般大小的棕熊竟朝我眨了2次眼，不是1次，也不是3次，而是2次。我心头涌起一阵狂喜，眨眼2次是我们上一世的暗号，眨2下眼睛，意思是让我放心。从我之前挽留他的举动中，他发现我也是重生者，现在他用同样的方式告诉我，他也重生了。想到这，我不由同情地看了柳如烟一眼，别被棕熊憨厚的外表欺骗，他的性格可一点都不温顺。这只棕熊骨子里就是个腹黑。我和棕熊用眼神快速交流着，突然指尖传来温热的触感，低头一看，我那除了好看一无是处的白狐醒了，一道高傲又奶声奶气的声音响起：我才不是废物，还有不许看那个黑不溜秋的丑八怪。我用手指轻轻戳了戳小白狐，小声问道：刚才是你在说话？小白狐傲娇地哼了一声，在我怀里慵懒地翻了个身。我觉得不该叫他白狐，应该尊称他一声少爷。我叫白琪，女人想叫少爷也可以。我戳了戳他的小脑袋，小东西，谁教你这么中二的？讲台上，班主任正在讲解契约阵法的绘制方法。通常都是人类主动契约灵兽，兽族天性高傲，幼年期的兽族虽然相对温顺，但极少有主动与人类缔结契约的，除非遇到特别亲近的人类。讲解结束后，同学们开始尝试契约自己的灵兽，只有我例外，要不是亲眼所见，谁能相信我被一只白狐强行契约了？白琪，为什么要主动契约我？那女人身上很臭，柳如烟可是全校公认的校花。多少男生追在后面夸她香喷喷的，他们眼睛都瞎了，骨子里都是臭的。
那我呢？我故意逗他玩，怀里的小白狐把脑袋往我腿间钻了钻，声音有点别扭，还凑合吧，挺甜的。我这才明白白棋为什么非要跟我签订契约。闲来无事时，我一会揪揪白狐的耳朵，一会捏捏白狐的小肚子，最后实在忍不住，对他那条蓬松诱人的大尾巴下手了。都说狐狸尾巴摸不得，可他还是个孩子呀，这么好的机会怎么能错过？小白狐毛茸茸的大尾巴，不就是给妈妈摸的吗？我刚把手放在尾巴上摸了一下，白棋整个身子就像触电般僵住了，雪白的毛发间隐约透出淡淡的粉色。快住手！你这是在耍流氓？那模样活像个被调戏的小媳妇。我眨了眨眼，不好意思地缩回手，还反咬一口说：小不点儿，脑子里别总想那么多黄色废料。白棋被我气得眼眶立刻泛起水光，气鼓鼓的别过脸去，干脆不理我了。教室里，柳如烟第一个完成了契约阵法，她那张精致的小脸上露出得意的笑容，向棕熊发起了契约。契约阵法笼罩着棕熊快速旋转，阵法中的棕熊暗中调动灵力，偷偷修改了2处阵法纹路。普通的平等契约就这样悄无声息变成了主仆契约，只不过棕熊是主人，柳如烟成了仆人。这是之前外出历练时，我和棕熊在遗迹里发现的特殊阵法，没想到现在被棕熊用来算计柳如烟。成功契约的棕熊得意地瞥了我一眼，我偷偷把手藏在课桌下，给他竖了个大拇指，所以说千万别得罪老实人。耳边突然响起赌气的喊声：女人，你这个坏女人！哦，又是我那个傲娇又爱面子的小少爷，我哪里坏了？我漫不经心地捏着他软乎乎的脸蛋，虽然没多少肉，但手感特别好。你摸了我的尾巴，还跟别的男人眉来眼去，还是个黑皮肤的丑八怪。白棋越说越委屈，我轻轻叹了口气，还得加上一条，还是个爱吃醋的小少爷。全班同学都完成了契约，班主任给每人发了一份修炼物资，我只留了1块零食，剩下的全给白棋当零食。19块零食被他咬得嘎嘣作响，还没走出教室，我的零食就被他吃光了。同学们看着我眼神充满惊讶，江婉柔疯了吧？1周的修炼物资全喂给白狐了，他刚才没认真听课吗？不知道灵兽成长周期很慢，喂养不能操之过急，零食主要是给自己修炼用的。白狐跟他契约真是浪费，连班主任也皱起眉头。某些同学注意，零食每月配额有限，浪费了学校不会补发。我知道老师在说我，乖乖应了一声。说实话，上一世我对棕熊很慷慨，别人都是28分配修炼资源，自己8零兽2，我和棕熊从来都是5-5开。我觉得既然是伙伴，就应该平分。但就算对棕熊，也没像对白狐这么大方。他19块，我只留1块，所有人都觉得我疯了，连我自己都感觉快失去理智了。因为我忽然想到，我和白狐签订的是血脉契约，普通的平等契约，无论哪方死亡都不会牵连彼此。可血脉契约截然不同，这种契约意味着生死与共。如果白狐像前世那样在末世首日就冻死，我也将随之消亡。正因如此，眼下这只小祖宗的性命比什么都珍贵。剩下的时间，同学们自己找地方自行修炼。我抱着白狐准备离开，经过柳如烟身边时，她突然侧身拦住去路，压低声音对我说：我知道你也重生了，这一回该轮到我契约棕熊掌握御寒能力了。我嘴角微扬，祝他长命百岁。柳如烟脸上写满得意，有了棕熊，我当然能活得很好。至于你，就等着和你的废物狐狸在末世第一天冻死吧。怀里的白狐慵懒地抬起眼皮瞥了一眼，突然撅起屁股，对着柳如烟放了个震天响的臭屁。柳如烟的优雅瞬间崩塌，尖叫着连连后退。江婉柔，你疯了吧？快把这臭狐狸弄走！我轻笑一声，抱着白狐转身离开。培养灵兽是个无底洞，急需大量灵石却成了难题。我边撸着白狐的毛边思考，突然记起前世末世前媒体曝光过一个小型灵脉，按时间推算，那里应该还没被人发现。带着白狐，我立刻驱车前往。到达前世标记的位置，却发现柳如烟已经捷足先登。作为世家千金，她的人脉资源远非我能比。站在灵脉外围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她带着20多个壮汉开采灵石。白狐蜷缩在我怀里，盯着那些闪闪发光的灵石，馋得直咽口水。我赶紧捂住她的眼睛，别看了，宝贝。这里的零食品质太差，妈妈带你去别处觅食。抱着白狐依依不舍地离开，刚走没多远，脑海中突然响起惊喜的声音：姐姐，是你吗？我猛地停住脚步。熊熊，你会传音啦！柳如烟那女人下了血本，给我用了醒魂草，现在能精神传音了。姐姐，你先带白狐去休息，等挖完灵石，我再叫你。结束精神交流，回过神来，发现一张精致的狐狸脸正狐疑地盯着我。白棋的前爪搭在我肩上，傲娇的狐狸脸近在咫尺。白棋不满地瞪着我：你在干什么？女人，你竟敢背叛我！我一把掐住狐狸脖子，把她拎下来，惩罚性地捏了捏她软乎乎的脸。小鬼头，别乱说话！白棋抽了抽鼻子，声音带着委屈：我才没乱说，你灵魂上有熊的味道，是那个黑家伙对不对？我挑了挑眉，这小东西鼻子真灵。白棋继续控诉：我们白狐一族血脉契约的对象就是终身伴侣，我不许你和那只棕熊私会。我脸上一热，小不点，你才多大，知道什么是伴侣吗？白棋眼里噙着泪花，他挥动小爪子，在空中比划着蛙泳的动作。我故意把脸凑近了些，冲他做了个夸张的怪表情。突然啵的一声，感觉脸颊被一个湿漉漉的尖嘴轻啄了一下。还没等我回过神来，那个调皮鬼已经迅速把头缩了回去，用细小的声音宣布：我亲到你了，现在你就是我的伴侣了。这个位置被我标记了，以后不许别人碰。我呆呆地站在原地，不自觉地抽动嘴角，没想到居然被一只小白狐给戏弄了。灵脉那边的事交给棕熊处理。我抱着白棋回到车上，边吹空调边啃西瓜，还顺手在
在中控屏上放了部电影，是部纪录片，看着看着就犯困了。等我再睁开眼睛时，外面天都黑了，这荒山野岭的，连盏灯都没有，四周黑得静悄悄的。就在这时，棕熊也给我传讯过来，姐姐快过来，他们都离开了。我应了一声，低头就见白起警惕埋怨地看着我，我下意识心虚一下，竟真有种出轨被丈夫抓包的窘迫。我和白狐解释我俩没聊别的，白起扭头过去，别解释，我不听，我今天都不会理你了。夜幕下，我抱着白狐，一步步向灵脉的地方走近，果然像棕熊所说，灵脉附近已经没有人，只留下了一个用来将灵脉隐藏的阵法。白狐看到我来到灵脉所在的地方，虽然满心好奇，但是刚刚既然说了不会理我，只能撅个小嘴憋着。我在阵法周围踱步，没一会棕熊便解开阵法，对我露出一个脑袋。如今他已经张口能言，向我挥手示意我过去。怀里的白狐看到棕熊立刻炸毛呲牙，对着棕熊露出威胁凶狠的表情。我一把捂住白狐的嘴，对棕熊露出一个不好意思的笑容。棕熊在前面给我带路，姐姐没关系的，你也别怪弟弟。虽然白狐被我捂住嘴，但是他的声音却在我的脑海里炸开锅。天啊，他就是个黑皮绿茶，放开我，我要咬死他，今天非咬死他不可。江婉柔，你别拦着我，没有一个男人能受得了女人在他面前出轨，我还活着呢，你竟然就敢在我面前和这个黑皮绿茶幽会，只会躲在女人背后的算什么男人？你放开我，我要跟他决一死战。吵死了，简直吵得头疼。我看了一眼棕熊周身荡漾的淡淡灵力，吧嗒松手，让白狐跳在地上。白起不可置信地回头看向我，似乎没有料到我竟然真的放手了。他以0.008米每秒的龟速，1步3回头地冲向棕熊。第4次回头时，不确信地看了我一眼，你都不拦我一下，你不怕我把你小情人给打死吗？我瞧了一眼棕熊身上的灵力，吃了一下午零食的棕熊，灵力是白狐的50倍不止，谁把谁打死还真不好说。我笑眯眯看着他，没事，让我看看你的真男人气概，要是你把他打死了，以后我心里就剩你一个人了。白狐爪子纠结地抠地，似乎被我说动了，但看了眼棕熊的灵力，又扭扭捏捏地回到我脚边。算了，看在你认错态度好，这次就原谅你们，下不为例。棕熊把灵脉分成3份，自己留了一小撮，另外一堆小的和一座小山似的大的。姐姐，我只要这些就够了。白起盯着眼前堆积如山的灵石，双眼直冒金光，脑海里传来他酸不溜秋的声音：喂，这黑小子对你可真够大方的。棕熊指了指一小撮灵石，温柔地说：姐姐，这些够你修炼用了吧？又指向那堆巨大的，剩下的都给我弟弟吧。白起又开始大呼小叫：喂，我看这黑小子不是看上你了，他8成是看上我了。我抬手给了白起一个暴力，你脑子里除了谈恋爱还能装点别的吗？怎么什么事都能往那方面想？白起还不服气的嘟囔。我轻声提醒，还想不想要灵石了？他立马老实了。我有些担心的问棕熊，我把这里都搬空了，柳如烟会不会找你麻烦？棕熊摆摆手，姐姐，那女人现在对我百依百顺。第2天，柳如烟目瞪口呆的看着空荡荡的灵脉，结结巴巴的说，你把这些灵石全用完了，就这么点小灵脉还不够我塞牙缝呢。你不是说要我半个月内觉醒御寒天赋技能吗？我刚才试了试，好像摸到觉醒的门槛了。听到这话，柳如烟的脸色才缓和些，可还是对棕熊消耗了整个灵脉，灵力却只长了一点点的事耿耿于怀。能觉醒就好，就是你这血脉也太次了，吃这么多才长这么点灵力，嫌我血脉差，当初就别选我啊，又不是我求着你选的，搞得我现在压力山大。我一紧张，感觉天赋技能都要觉醒不了了。柳如烟清楚半个月后极寒末日来临，棕熊的天赋技能有多重要，一听可能觉醒不了，顿时慌了。你别有压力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要真嫌弃你血脉差，当初也不会选你了。好吧，我修炼需要灵石，你赶紧再给我弄点来，不用太多，10卡车就够了。柳如烟气的牙都要咬碎了。10卡车，棕熊一脸理所当然，很多吗？给我10卡车，说不定能觉醒更高级的天赋，范围10里的御寒技能，能让10公里内的人都不怕冷。10公里，柳如烟眼中闪过贪婪的光芒，要是极寒末日来了，她能保护10公里范围的人，那不就是末世女王了？柳如烟一咬牙，行，你等着，10卡车就10卡车，我想办法。末世将至，钱都是废纸。虽然柳家势力庞大，但所有人都把极寒末日当笑话，更嘲笑柳如烟要用10卡车灵石给一只低等血脉的灵兽觉醒御寒技能。得不到家里支持，柳如烟变卖了所有家当，房子、车子、名牌包和首饰。后来在学校食堂见到柳如烟，午饭就只啃馒头配辣酱，看来他是真把全部家当都投在棕熊身上了。可他不知道，他倾家荡产换来的10卡车灵石，棕熊只留了一点点，剩下的99%都进了我和白狐的口袋。我就用了1-2块，时不时修炼一番，免得生疏了灵力的运用。余下的灵石统统给了那只白狐。白狐吸收灵石的速度惊人，没过多久就陷入了沉睡。只要把灵石放在他身旁，就会被一股强劲的吸力抽干，眨眼间化作齑粉。光是白狐修炼时反馈给我的灵力，就让我比前世的自己强了好几倍。至于柳如烟，她现在的灵力水平，连班上其他同学都比不上。为了那只棕熊，她连1颗灵石都没舍得用在自己身上。棕熊总在精神控制她，要是因为少给我用1颗灵石，导致我觉醒不了天赋，到时候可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大家都在议论柳如烟彻底废了，从入学第1天起，她就像中邪似的选了天赋最差的棕熊，整个人都显得不太正常。对这些闲言碎语，柳如烟不屑一顾。你们懂什么？过几天你们就知道我的选择有多正确。末世来临前1天，原本酷热的夏天，突然在夜里气温骤降，世界各地飘起雪花。起初人们还开玩笑说6月飞雪必有冤情，但到了第2天中午，全球气温已降至零下20度，人们开始感到不安。天气这么反常，怕是
是要出大事，雪越下越大，丝毫没有停的迹象。担心雪天出意外，学校把所有学生都召回校园。女生宿舍里，柳如烟蜷缩在被子里瑟瑟发抖。太久没修炼，她的灵力所剩无几，只比普通人强那么一点，鼻子冻得通红，不停地用纸巾擦鼻涕。棕熊，你的天赋觉醒了吗？棕熊慢悠悠地啃着地上的零食。10天过去，他的体型比之前大了好几圈，差不多进入少年期。别急，快了。柳如烟心里开始犯嘀咕，暗自琢磨，前世江婉柔不过是个穷丫头，就算到处找遗迹，能给棕熊的零食也有限，肯定比不上这辈子的供给。怎么前世棕熊能觉醒天赋，这辈子反而不行了？棕熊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我这么拼命修炼为了谁？你居然怀疑我？本来想着虽然天赋技能还没完全觉醒，但可以分你一点热气，现在看来这些零食还是还给你吧。我不要了，我毛厚，就算没有你的零食也冻不死。柳如烟顿时慌了，我错了，都是我的错，刚才说的都是气话，零食还是你用，你觉醒天赋最重要。哼，这次就原谅你。棕熊冷哼一声，继续啃地上的零食。啃零食的空档，他象征性的分了点热气给柳如烟，真的只是象征性，他怕柳如烟在末世正式来临前就冻死，那可就不好玩了。感受到一丝暖意，柳如烟不再怀疑棕熊。签订人兽契约后，无论主人还是灵兽修炼，都会给对方反馈1/10的灵力，但棕熊反馈给柳如烟的灵力一直很少，看起来确实没吸收多少灵力。可柳如烟不知道，根本不是棕熊吸收转化的灵力少，而是因为他和棕熊签的是主仆契约，棕熊想给他多少灵力就给多少，一切都在转念之际发生改变。隔壁宿舍的灯光还亮着，我蜷缩在被窝里盯着投影屏幕，房间里所有零食都化作了细碎的粉末。雪白的地毯上，那只白狐依旧沉睡不醒，不知不觉间，它已经褪去了幼崽的模样，完全长成了成年灵兽的体态。我掀开被子下床，伸手探了探白狐的鼻息，感受到微弱的呼吸。墙上的时钟指针即将重合，毁灭性的灾难就要降临。这一回，它应该不会在末日来临的第一天就冻僵吧？当午夜的钟声准时敲响，世界温度瞬间跌至冰点，室内温度计的红色页柱已经降到了零下50度的刻度。身为修炼者的我，加上白狐传递来的灵力，完全能够抵御这样的严寒。窗外的暴雪愈发猛烈，积雪已经淹没了一整层楼。班主任在班级群里发起接龙，要求每个同学汇报现状，如果有谁支撑不住，学校会立即组织救援。但因为极端天气，校方人手严重不足，正在紧急招募志愿者。我主动报名加入，负责给各个宿舍分发物资。经过柳如烟宿舍时，我直接绕了过去。群里陆续有同学确认收到物资。柳如烟突然艾特我，质问为什么没他的份。我直接在群里甩出几张照片，全是他提前囤积大量物资的证据。我解释道，现在学校物资紧缺，暴雪可能持续很久，应该优先帮助真正需要的人。同学们立刻炸开了锅，纷纷质疑他作为班长，明明囤了这么多东西，还好意思和大家抢资源。柳如烟被群起攻之，又在群里艾特我，指责我也提前知道末日将至，为什么不把自己的囤货分出来。我晒出2个空泡面箱，表示只是因为打折才多买，现在已经全部分给大家了。老师也证实，同学们收到的泡面确实都来自我的储备。舆论再次倒向我这边，柳如烟说不过大家，在群里销声匿迹，却私下给我发消息，嘲讽我的白狐肯定冻死了。我拍下白狐酣睡的视频发给他，画面里他呼吸平稳，显然活得相当滋润。柳如烟坚称视频是伪造的，说这种娇贵的灵兽绝对熬不过这样的严寒。我懒得再回复，虽然灵力护体，但寒意还是渗入骨髓。正要去拿备用被子时，一股熟悉的暖流突然包裹全身，是棕熊在与我共享御寒能力传递的暖意。大棕熊，我们之间没有契约关系，你怎么也能让我使用你的天赋能力？姐姐，我觉醒10里御寒成功了。此刻我突然意识到，棕熊原本的天赋能力本就不是抵抗寒冷，而是10步之内驱散严寒，但上一世我独自一人终究力有不逮，短时间内无法凑齐足够灵石，让棕熊完全觉醒所有天赋。棕熊为了守护我，强行激发天赋能力，才获得了一个简化版的御寒技能。我带着笑意轻声询问柳如烟现在什么情况。棕熊与我共享了视觉画面，由于坚信棕熊觉醒后他就能抵御严寒，柳如烟根本没准备额外的被褥，现在他蜷缩在一条夏季薄被子里，整张脸冻得发紫，牙齿不停地打颤。你还没完成觉醒吗？少年时期的棕熊蹦到床上，用屁股一顶，直接把柳如烟撞落在地，冰冷的地面与冻僵的身体相撞，发出清脆的断裂声，不知折断了多少根骨头。柳如烟疼得面容扭曲，发出痛苦的惨叫。你干什么？棕熊平静地说，有个好消息要通知你，我的能力已经觉醒了。听到这话，柳如烟眼中顿时迸发出希望的光芒，顾不上追究被推下床的事，快把你的能力共享给我，我快要冻死了。棕熊不屑地冷笑，我什么时候答应要和你共享了？柳如烟歇斯底里的尖叫，我是你的主人，我倾尽所有灵石才让你觉醒，你凭什么拒绝共享？我们签订了契约，就算你不愿意，我也能强制使用你的能力。柳如烟急忙催动契约之力，试图强行获取棕熊的能力，却惊恐地发现自己根本无法调动契约中的力量。棕熊冷笑着说，哼，你仔细看清楚，我们签订的到底是什么契约？柳如烟再次检查契约内容，发现其中2道阵法明显被人改动过。棕熊眼中充满鄙夷，看明白了吗？这是主仆契约，你也配使用我的能力。柳如烟瘫在地上呆若木鸡，难道你也重生了？极寒末世降临的第一天，全球气温数据已经停止更新，和前世如出一辙，电力系统、供水系统、通讯网络全部崩溃。这一夜过后，很多人再也没能醒来。5天之后，校园秩序完全失控，不少同学物资耗尽，开始抢夺其他宿舍的存粮。宿舍门外，几个高年级学生盯上了我。我评估了一下当前实力，有棕熊的御寒能力加持，加上白狐反哺给我的充沛灵力，学校里大部分学生都不是我的对手，就算他们人多势众，我也毫无畏惧。听着门外疯狂
狂的砸门声。我掌心已经凝聚好灵力，可还没等我出手，一股强大的能量突然从房间爆发，光是听声音就能想象外面人仰马翻的场景。白狐依然闭目蜷缩在毛毯上，一道神念传音从我的房间扩散出去，那声音清冷却充满威严。滚！门外的人连滚带爬，仓皇逃窜。我轻抚白狐的脑袋，白起，你要苏醒了吗？柳如烟的宿舍也有人想闯入，但都被棕熊赶走了。因为有棕熊在，柳如烟现在还活着，但也离死不远了。她躺在地上，骨折的伤口散发着腐臭，每次快要昏过去，就被要方便的棕熊用尿浇醒，美其名曰担心你受冻，暖烘烘赏赐给你的。棕熊的记忆力惊人，还特别记仇，凭借前世的记忆，他把和柳如烟合谋害我们的人一个个揪了出来，全都咬死。学校里其他人和他无冤无仇，棕熊干脆也不躲藏了，施展了技能十里御寒，整个校园范围内，每个人身上都涌起一股暖流，仿佛受到神明庇佑。就连躺在地上等死的柳如烟，也终于感受到了温暖，一股滚烫的热流贯穿全身。对别人来说或许是恩赐，但对他而言却是加速死亡的毒药。不仅是骨头，他很多内脏都在之前的撞击中破裂，被极寒冻结，腐烂速度被延缓。现在突然解冻，还是像微波炉低温解冻。柳如烟的内脏开始全面溃烂，她呆呆地躺在地上，慢慢挪动身体，似乎想找个舒服点的姿势，全身渐渐渗出恶臭的浓液，直到烟气都没能闭上眼睛。这天清晨，我感觉身上特别暖和，睁开眼，一个巨大的身躯压在我身上，结实的手臂紧紧搂着我，微微低头就能看到诱人的胸肌线条。他浑身散发着温暖，像个热烘烘的火炉。我轻轻挣扎，熟悉的气息让我试探着喊白起。男人嘴角愉悦的上扬，顺手就把被子掀到地上，凉飕飕的空气立刻贴上我的皮肤，同时男人炽热的体温将我包围，我不由自主地往他怀里钻。他翻了个身，手臂撑在床上，直直地压在我上方。我紧张地眨着眼看他，结实的腹肌勾勒出漂亮线条，干净又健壮。他及腰的长发如瀑布般垂下，一条白色毛茸茸的尾巴轻轻摇晃，磁性蛊惑的声音响起：女人想我了吗？好吧，就凭这声女人，我确定这就是白起。我白了他一眼，你还知道醒啊？他轻笑，声音轻得像羽毛，听得人耳朵发痒。他笃定地说：你在担心我，那我总不能盼着你死。他低头，突然在我唇上轻啄一下，女人，你的嘴还是这么不乖。我捂住嘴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白起，这是我的初吻。白起笑得更加灿烂，这可不是第一次接吻，我们早就亲过了。他沉睡这么久，全因在觉醒特殊能力。白起出身不凡，获得天赋的过程自然比普通兽类艰难。好在经过这些日子，他终于突破成功了。白起，快说说你获得了什么能力？他慵懒地开口。大，我眼睛瞬间睁圆，思绪开始跑偏。大，偷偷瞄了一眼，确实挺可观的，但作为一只高贵的灵兽，觉醒这种技能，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他嘴角扬起坏笑，故意逗我。女人，脸怎么红了？该不会想歪了吧？我是说能力范围很大。正说着，窗外的雪悄然停了，乌云渐渐散开，久违的阳光洒落，温暖着大地。校园里传来欢呼，快看，太阳出来了，好像没那么冷了。太好了，灾难终于要结束了。白起轻声说。白狐象征祥瑞，我的能力是万物复苏。他俊脸贴近，温热呼吸拂过颈肩，毛茸茸的尾巴轻蹭小腹，像在撒娇。婉柔，准备怎么奖励我？全文完。